明年一定会比今年更好。那后年呢？后年就更好。那大后年呢？更好。那大大后年呢？就更好。那大后年呢？就更好。越到夜幕闪着月光，深深记下你此时模样。昨日不语在脚下跌跌撞撞，今宵之梦在指尖缓缓地流淌。姑娘好，真没意思，下不了原因，你下不到你。今天吉祥，不换了。泽夫人，少主早就准备了。你看这大红包。哎，那我们等着。哎，呀，哎，副总管，哎，这是您的。哎，谢。这个呢，是郝佳姐姐的。哎，这个就是郝佳姐姐肚子里的孩子的啊，麻烦您托人送过去。哎呀，贺夫人，你想的是真周到啊。但是，这个啊是你的。哎呦，哎，你一会儿再拆。啊，少主，这个礼物可是贺夫人亲自给您做的，为了这个，她还专门跑去书包。哎，行了，贺姑娘请教很严了。少主，我们先走吧。哎，贺夫人慢走啊。少主，你想笑就笑嘛！哎呀，都能熟了，我也不会笑话你。哎呀，新鞋！哎呦，我跟你讲啊，过年就是要穿新鞋。试试。哎呀，来，我心，怎么了？哎呀呀，这贺夫人太算了，安全了，来，走。哎呀呀，合适啊，合适。哎呀，哈哈，thank you.
留在这儿，探路这种事儿有我跟商榷就够了。走，杰离，走啊。走了，看什么啊，蠢黑龙！你都侍奉尊上3万多年了，你怎么还一点眼力都没有啊？什么意思？这么热闹的上元节，良辰美景，你就不打算让尊上和小兰花单独相处相处啊？可是，不如咱俩也单独相处相处啊？谁要跟你单独相处啊？我们是来探路的。哎，你等等我呀！走什么呀？等等我，别跑！郎君，郎君，买朵花吧，刚摘的百合花、芍药花、牡丹花，朵朵都好看，戴在娘子头上更好看。不用了，小妹妹。郎君，买一朵吧，祝你们二位百年好合。才百年？百年不够，那万年、10万年、100万年。行，来一朵。谢谢郎君。转过去。好了，本座我只是看凡间男子都给女子戴花，既然要扮凡人，自然是要扮得更像一些。真是如元宵节一般热闹。答非所问，必有隐情。